与 ISIS 理念竟以唱集中集美援建国。明报专讯，拉登书信揭示了两代恐怖分子不同理念。拉登力主针对美国，鼓吹杀害大量西方人；伊斯兰国 ISIS 则主张攻城略地建国，甚至不惜杀害穆斯林。两者理念和目标有异，美国对策也有所不同。拉登领导下的盖达代表老派圣战运动与新派的 ISIS 策略明显不同。拉登对攻城略地不太感兴趣，甚至认为并非好事。在信中，他多次敦促图谋建立哈里法帝国的人物宣布立国。他写道：我们应着眼建立伊斯兰国的重要性和时机。他认为美国才是主要敌人，应利用全球分支杀害大量西方人，先拖垮主要强权美国，才计划立国。老派恐怖分子拉登据外交手腕美国国务院前反恐主管本杰明 Daniel Benjamin 说， ISIS 像机会主义者，拉登则沿袭伊斯兰恐怖主义历史，一心想对付美国人。身美国基金会研究员菲慎曼 Brian Fishman 认为，拉登外交手腕高明，懂得拉拢人心和避免与自己人冲突。例如在给萨马里同党的信中，他建议对方广植棕榈树以作为当地人的收入来源。他又关注气候变化，敦促对方勿为柴火而肆意斩树。盖达和 ISIS 的不同性质和目标，使得美国以不同策略对付高调袭击西方目标的盖达。2001年炸毁世贸双子塔后，美国对其追击相对直接简单，联同盟国打击盖达在阿富汗的避风港和击杀其领导层。美对付盖达 ISIS 招数不同，对付 ISIS 则要复杂得多。面对 ISIS 火速冒起，华府最初反应是把强硬打压逊尼派的什叶派伊拉克原总理马利基拉下马，以压制同属逊尼派的 ISIS 争取民心。不过新总理阿巴迪军事应变迟缓，令 ISIS 得以巩固伊最大片战区。美国现时以空袭打击武装分子，为什叶派民兵和伊拉克政府军出谋献策。事实却证明 ISIS 难以对付，拉马迪近期失陷正是美军支援下抗击 ISIS 力量不济的例子。 ISIS 与盖达的分别还在于宗教取态，拉登希望用盖达建立全球穆斯林运动， ISIS 则植根于更下派伊斯兰信念，是不同理念的穆斯林为叛教者，对付同宗教的异己毫不手软。外交政策，